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咱们节目终于播出了，我也可以享受这种掌声了。说实话，现在整个人的状态呢，就是有点膨胀。我现在是回去干门窗啊，我只能打膨胀螺丝了。就连我们总导演都过来敲打我说：“刘仁成，咱们节目拍的是从小人物到喜剧之王，不是从小人到喜剧之王。”你说了一点，我说好的，小人知道了。人嘛，难免会虚荣。前两天参加一个饭局，有个人说特别喜欢我们节目，我说那你可以开始夸我了。他说不好意思，我有点脸盲，我对不上号。我说没事儿，给你2个提示：门窗、江西。想起来没？啊，好像有点印象了。不过门窗不是上海人吗？我说那是门腔。那怎么记的？胖子门腔，不像话吗？如果大家实在跟他一样分不清楚我跟门腔，也太难分不清楚了吧？给大家一个口诀，用来认我们节目的人：胖子门窗，瘦子门腔，猴子富航，疯子刘洋。我不是行，你是疯子，我不服。真的没人在乎我的名字，我去网上搜 report， 大家都说胖子门窗讲得不错，我感觉我还挺有带货的天赋的。就我们圈内上一个这么有影响力的产品，还是锤子手机。而且您不得不说，胖子门窗跟锤子手机风格非常统一，互换一下都没问题。锤子门窗，胖子手机。但大家还是记一下我的名字吧，我挺喜欢我的名字的，刘仁成，我非常喜欢这个名字，因为按照我爷爷本来的想法，我应该叫刘仁彤，我也不用说是哪个彤，我哥叫刘仁刚，我堂哥叫刘仁铁，大家能发现起名规律了，非常传统的家庭，家谱是元素周期表，万磁王来了直接灭门。我这辈啊，我有7、8个哥哥，所以轮到我的时候，表上的字儿已经不多了，不叫刘仁彤，就得有放射性了。那我也是早出生100年，我妈刘夫人可能比居里夫人更早发现镭元素。我上轮节目表现非常好啊，同场演员给了我高度评价，说看我演出有种看国外顶级单口演员的感觉了，没有字幕根本听不懂，讲的不是很好，一直在吃字吃螺丝什么的，说实话整个人很沮丧。我觉得我说话不清楚可能跟方言有关，我们江西话真的很难听懂，比如我现在说一句大家可以听一下，尝试理解一下。要是不等个就我瓜懂。好，没有人理解。翻译一下，这句话的意思是：你们要是听不懂，可以给我鼓下掌。这就是上海，讲苏北话你们哄堂大笑，讲英语你们疯狂鼓掌，我讲我的安义县方言你们也可以理解，毕竟比起安义县，旧金山离上海更近一点。而且你们听我们这个方言的特点，这个语流，这种感觉。小时候每次跟小朋友角色扮演《亮剑》的时候，我不是姓山本，就是姓龟田。我就很羡慕你们口音很有特点的人，什么北京人啊、东北人，你们在外面很容易听出来谁是老乡，我就不行，我也听不懂。我们的方言县跟县之间就无法沟通了。我想确认别人是我老乡，我得听很久。有一次吃饭，我认真听了2个小时，才勉强确认，是一桌日本人。我现在压力真的很大，因为节目组上轮结束之后，命令我找一个普通话老师，一共就20多天，
一边写稿，一边还要练习普通话，整个人有点崩溃了。经常写着写着自言自语：“刘仁成，你是不是江郎才尽了？”不可能，我不是江郎，我是刘郎。刘郎年年恋刘娘，还买了66栋楼，买了66篓油，最后找牛奶奶买了榴莲牛奶。刘郎没有才尽，刘郎在练绕口令。老师还让我去看那个电影，叫《国王的演讲》。你们看过那部电影吗？看过。讲的是一个国王通过不断努力克服自己口吃的故事。我越看越生气。那么这个国王也太窝囊了。你都是国王了，你怎么还要努力呢？你用你手里的权力呀，你制定规则呀。我要是能当国王，我第一步我就取消前后鼻音。我根本分不清，以后这个国家就不允许说话太清楚了。对国王没有 respect。德云社老师，对不起了，你们说话太清楚了。以后再发现你们被灌口，就得惩罚你们了。也不摘字了，把你们后鼻音都给摘了。岳云鹏、阎鹤贤、郭德纲。很难有比这个更好笑的段子了。郭老师听了千万不要生气啊！你回去帮我跟郭老师解释一下，我相信他一定会原谅我的，因为他善解人意。这个段子杨丽跟我说能讲。这还可以承担。能讲。我最后再说一句啊，下轮再拜。人很奇怪是吧？因为这句话就我上一轮真实的表现。我上一轮演出太糟糕了，最后一句话就这么说的，所以我等了24天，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我争一口气。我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而是要证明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夺回来。我吃掉的字儿，我要一个一个吐出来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刘仁成，再见，拜拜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我现在是在上海生活，平时出门我主要靠骑电瓶车，但我一直有个习惯，就是我不太喜欢戴头盔。没有什么复杂的原因，非常直观的原因，大家也能理解。不过得辩解一下，我知道不戴头盔很危险，真的很危险。但怎么说呢？肥胖也很危险，糖尿病也很危险，我顾不过来了。人生嘛，到处是危险，暂时顾不了这一头了。太胖了，生活就很不方便。比如我现在是一个全职的演员，将坐飞机，我觉得飞机厕所太小了。前2天上了个厕所，印象特别深刻，就厕所里面我转不了身，非常尴尬。走进去上厕所，转不了身，但我得上厕所，我只能退出来，转过去，上这个厕所，非常诡异。在其他乘客眼里，我感觉被马桶给吸进去了，特别恐怖那个画面。就每回表演这段，说实话，特别对不起面前的观众。今天只有两位美女。他们的视角跟你们不太一样，你们呢都是观众视角，只有他们俩是马桶视角。当时我真的很小，坐不下去，就我想坐下去的话，我只能不断的把身体往下挤，就往下挤。就当我坐到马桶上的时候，我发现我被死死的卡住了。这个时候好死不死，飞机开始了颠簸，空姐跑过来提醒我。我今天旅客，飞机遭遇了气流颠簸，请一定要注意安全，握紧扶手。我说，
就没有这个必要了，已经够紧了。你给我倒杯咖啡来吧，我想松弛一点。太紧了。当时上完那个厕所，我得站起来，我花了好大力站起来。我站起来一瞬间，我甚至听到了一个声音。就当时厕所里面等位大哥都懵了。怎么，里面开香槟了？希望以后你们开香槟的时候啊，不要想起我。其实我胖的原因很简单，就是我吃太多东西了。所以刚来上海的时候压力很大，上海吃的特别贵。我也是重新认识了自己。就从前我总感觉我是一个很大方的人，从来不贪小便宜。来上海之后，发现我家附近有个超市，经常摆摊卖一些临期食品。说实话，有点陷进去了。哇，真的，那不跟你们想象可能不太一样，我得解释一下，它不是那种还半个月、还1个月就过期的食品，我们那儿不是的，我们那儿一般还有2天就过期，那是真的跟时间赛跑啊。同时非常便宜，原价60多一箱牛奶，现在10块钱一箱。我就发现一个东西，一旦我买过临期的它，我就再也无法接受原价的它了。这种感觉就像我本可以忍受黑暗。如果我未曾见过光明，更何况我见过10块钱一箱那种。自我反思吧，我觉得我这个人不够慷慨什么的，但最近我的朋友们不这么觉得。我的朋友觉得我非常大方，因为我经常无缘无故请他们吃饭，没有任何原因，一进门就让他们快点吃。上一次付航来我家问我呢，说就想吃什么呀？我说别问我，时间会给你答案。当我发现人呐，这个欲望就很难满足。一开始我很喜欢临期食品，感觉很好，最近感觉不太够了。前2天买东西看中了一盒樱桃，我问老板多少钱，老板说40。老板，咱们不是临期食品吗？怎么还要40？老板说咱们是临期食品。不是过期食品，2斤樱桃40不贵了，说实话确实不贵了，但我已经魔怔了，我无法正常思考了。那过期的多少钱？这时候旁边阿姨看不下去了，小伙子你有病啊？那过期的你不用买呀，你去捡好不啦？我说有道理哦，老板咱们一般扔哪儿呀？当然说这么多啊，我说什么自己不戴头盔、临期食品什么的，大家不要误会，我觉得我是什么自暴自弃，没有啊，我只是有了新的发现。比如说保质期这东西啊，它只是最佳赏味期，食物过了保质期，它不一定会直接变质的，只是有概率而已。所以我现在在家吃饭，有点像赌博，赌赢了开香槟，赌输了开香槟。我是刘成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我很喜欢这期主题啊，因为我小时候真的跟星爷一样问过我爸这个问题：爸，不上班行不行啊？因为我家是做铝合金门窗的嘛，所有的活都在家里面干，真的很吵。从小我就知道居家办公的坏处，影响家里人心情，导致我很小就很有道德压力，看着我爸这么辛苦的干活，不帮忙吧，于心不忍。帮忙吧，真不想帮。哪有小孩8岁就喜欢打螺丝的呀？先天流水线剩铁。这8岁的我竟然跟中年男人一样，放学了之后不回家，就找个小公园坐着，什么都不干，叹气。旁边中年人看着很奇怪，小朋友你怎么了？我说哎，跟你一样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他说什么经啊？我说铝合金。我家工作真的很辛苦，大概7、8年前吧，我在家干活的时候，当时是特别热的天气，跟最近差不多，特别热。我家接了个活，
去装栏杆，但不太愿意接，太热了。我说你在哪装啊？他说18楼顶，给我气坏了。这么热的天，18楼顶，怎么嫌我离太阳不够近呐？39度的天，18楼顶装栏杆，你什么人呢你？那老板说我可以出2000块钱的高温费。哦，原来是个慷慨的人。那是我人生中最热的一回，毫不夸张，大太阳在头顶上炙烤，滚烫的风从下往上袭来。2016年那个夏天，我明白了空气炸锅的工作原理。真的，我这辈子跟我爸没有那么熟过。真的很辛苦，但辛苦也是有意义的。我家很早就买了车，那个车大家也很熟悉，大家可以猜一下，给你们一个提示。哦，有朋友猜到了，对，就是电三轮。小时候我跟你们也一样失望，真的，因为这个小孩很难喜欢那个东西。我小时候最害怕的，就是看到我爸骑电三轮来接我。就你们可能听过一句话，已经很流行，说宁愿坐在宝马车里面哭，也不愿意坐在自行车上笑。你看，话都说这么难听了，他都不好意思拿电三轮举例。坐在电三轮上哭笑不得。有一回我记得我实在受不了了，我就偷偷把我们家轮胎气儿给放了。我心想明天总不能来接我了吧？没有用，还是来了。电三轮太稳定了，2个轮胎有气儿就够了。你听我爸就这么歪歪扭扭把我送回了家，哇，真是弄巧成拙。那天之后，同学们都传我把电三轮压塌了。现在想起来，那时候真的很幼稚。我小时候对我们电三轮这种嫌弃是没有道理的。电三轮什么都没有做错，他做错了什么？他只是比普通电瓶车多一个轮子而已。多一轮怎么了？我现在就想多一轮。能多一轮是一轮，3轮不够，我要2个3轮，我要走6轮。但学我数学之后嘛，我也得去骑电三轮送货。长大不一样，很快就坦然接受这个事实。我发现其实我还挺喜欢骑电三轮的，而且我不得不承认，我的气质就像骑电三轮的。就在路边随便辆电三轮，只要我坐上去，你就感觉那是我的车。大家一定不要小瞧电三轮，我给大家安利一下，姐妹们，真的非常好。电三轮真的很不错，很棒的。电三轮特别能装货。就市面上所有号称自己空间大的 SUV， 都比不过电三轮。SUV 你空间再大，那也是有极限的。电三轮，只要你敢往上叠，天空才是你的极限。大家不要小瞧电三轮，现在真的很火，不仅在中国很火，在美国都很火。所以美国人特别喜欢骑电三轮，很多美国人现在只会3句中文：你好，谢谢，倒车请注意。我记得后来有一次我骑电三轮送货，那天装的实在是有点太多了，多到什么地步呢？就那个货物已经多到，如果我不坐上去，整个车头就会被翘起来。只有我坐上去才勉强保持平衡。结果我骑着又做了个错误的决定，我上桥了。没过2秒就起飞了，给我吓坏了。我200多斤体重啊，第一次摆脱重力的束缚。怎么这里是风口，我也能飞起来？所以今天讲这么多，大家能发现我的目的了。我想代言电三轮，你不要觉得很奇怪哦。就咱们今天的评委吴镇宇老师，他这么好的演员，演过《无间道》，演过那个倪永孝，天天在电影里面演杀手。你们知道他最近代言什么了吗？纱窗，闯入了我的赛道，要跟我分蛋糕。后来我去了解了一下，我发现我确实错怪吴镇宇老师了。他那玩意儿我代言不了，他代言的是防弹纱窗。太夸张了，吴镇宇老师，你这玩意儿比电三轮更适合销往美国。就今天能来这个舞台，我真的很开心。有很多朋友是坐高铁来的，坐飞机来的，只有我知道，我是我爸这么多年骑电三轮歪歪扭扭送过来的。
早知道要这么久，我就不放那个气儿了。所以大家应该听出来，我今天这段表演，就是我送给电三轮的一首情诗。古有李白赠汪伦，今有小刘赠三轮。喜剧之王高百米，不及三轮赠我情。我希望有一天，我能看到我爸骑着我带着电三轮来接我，那时候我不仅不会害怕，我还会亲他额头一下。我跟我爸说：“爸，别上班了，我养你啊。以后只要你想，你可以永远做电三轮笑，只要你想，你就是倪永笑。”大家好，我是刘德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你们是过分了，今天一定把话说清楚。哎呀，今年上节目了，也是走到半决赛了，很想改变命运，帮帮家里面，结果节目播了，自己也不火，但对我们家的门窗生意倒是也没有帮助，还因为给了我们家店很多镜头，就被网友质疑说我们家塞钱了，说这哪是胖子门窗啊，这是太子门窗啊。这个太子实力也不行啊，自己闹心就算了，再看看身边人，看旁边那个黑灯，天天拿200票。前2天跟某果合作了商务，是那个高端的科技品牌，奇异果 TV， 然后开玩笑就做手机那个，我嫉妒死了，整个人嫉妒的面容扭曲，幸亏他看不到。主要他跟我炫耀，他说刘仁成，你们门窗行业有这种高端的科技品牌吗？我说怎么没有 ？Windows。认真说啊，希望 Windows 考虑我一下，我很适合跟你们合作。我这个人性格微软，容易崩溃，期待与你们见面。我其实也有商务啊，我就每天都有人问我能不能上门安装，但我的商务可能就，但我商务跟你们就不太一样，他们商务都是什么口播啊、植入啊、推广啊，我只需要上门，关键平均离我1000公里。我说上门安装是不可能了，上门女婿你考虑一下。还每天有人给我发私信说自己家门窗坏了，怎么办？前2天特别多。我都尽可能帮忙看看，但这玩意儿越看越多。我现在感觉我是一个互联网门窗医生，虽然不能上门安装，但天天在线问诊。哦，门诊。好烂。而且问题越问越抽象。前2天有人问我，玄武门之变是哪里出了问题？你说是什么问题？那个太子实力也不行。我正发愁前路在何方呢，家乡传来了好消息，就我们安邑县的融媒体发了我的视频，2天播放量130多万。我知道在上海你们觉得这个数字没什么，但我们县一共30万人，130万的播放量，给老乡们忙坏了。那2天都没空做门窗了，一直在做数据。而且乡亲们真的太淳朴了。我们村长听说我们节目是现场投票，问我需不需要暗箱操作，给我安排50个乡亲来现场投票，吓得我直接拒绝。为了表达坚决，甚至说了一句在我们那地方犯忌讳的话，没门。而且村长你要记住，君子有所为有所不为，这种事我是不会干的。我是君子，我有华为。就算没有暗箱操作，我的票数也能遥遥领先。不仅如此，我们家乡政府人员还专门联系我，感谢我宣传家乡。上来第一个称呼就把我感动到破防了。
我有想过可能会叫我什么同学、老师比较客气，浮夸一点喊明星、网红也有可能，都不是。他们喊我香贤。有的没文化的不知道是哪两个字啊？家乡的贤能，香贤。此时此刻，一位香贤正在为你们表演。前路找到了，我还在网上搜索如何做好一个香贤。我说我们江西历史上最著名的香贤是谁？你们知道是谁吗？陶渊明。陶渊明。我刘仁成，何德何能跟他相提并论？陶渊明的代表作《桃花源记》，刘仁成代表作《胖子门窗》。陶渊明不为五斗米折腰，我每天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，期待与你们合作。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这基本节目一播啊，你就看到我疯狂折腰，一播至少3折。就我这种人，哪配跟陶渊明比？我都进不去桃花源，桃花源初极狭，才通人，我过不去。我后来啊，一直研究《桃花源记》，我很受触动，我还写了一小篇致敬陶渊明先生，名字叫《工业园记》。世纪之初，安邑人门窗为业，建铝合金工业园。门口初极宽，能通大卡车，复行数十步，嚯，全是铝合金窗。我有时候很感慨，你说我离开老家来到上海，站在这个喜剧之王的舞台上，成功让老家的人认识了我，我是不是一路白走了？就那30万人，上门安装也能认全了。别人都是火到出圈，我火到家了。感觉我一路走来参加这个节目，就像去西天取经一样，度过81难，终于看到佛祖，问他真经在哪？佛祖说就在你老家安邑县。谁能想到一路颠沛流离，艰难险阻，取的还是铝和真经。但旁边我的大师兄他很平静，他早就找到了自己的真经，那就是爬山。是的，我是刘仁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今年也是走到总决赛了，说实话挺意外的。我这个人呐，没什么冲劲，我是 INFP， 小蝴蝶，像蝴蝶一样美好易碎。你们再看我的造型，我都不是一般的小蝴蝶，我是发蝴蝶。发福了的发蝴蝶。没有小孩的人就讲这种段子。我是小野的朋友小蝴蝶，很开心啊，每天讲这种破玩意儿，大家就很喜欢我，很包容我。收到很多网友那种很好的评价，他们说我做的是小 ego 喜剧，就说 ego 嘛，就自我意识。他们说我做的喜剧 ego 很小，自我意识很小，很温和。我很喜欢这个评价，我就这样子的人。胖子 ego 小，容易人缘好。胖子人缘好很简单，只要你每一次被陌生人喊胖子的时候，你都跟我一样露出憨厚的微笑，你就会是一个人缘很好的胖子，朋友越来越多。但你要选择回复我认识你吗？你精神病啊？我是你爹。那你可能会是一个人缘很差的胖子，比如罗永浩老师。只能开个直播间才能交个朋友。一边交朋友一边卖货，所有的友谊都被命运暗中挂上了小黄车，并标好了价格。我从小被人喊胖子，从来不生气，直到有一次去个朋友家玩，朋友妈妈喊我胖胖。说实话，一点不生气，我觉得挺可爱的。但我朋友突然开始维护我，说你怎么喊别人胖胖呢？
你考虑过别人的感受吗？他要是跟你一样喊你丑丑，你开心吗？哇，我当时真的非常感动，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遇到一个人这么在乎我的感受，同时这么不尊重自己的父母。但我很喜欢这个朋友，因为他虽然说是个不孝子，但他不孝胖子。虽然他把他妈气得心脏疼，但我遇到了心软的神。一狗小也和之前的经历有关。我做了很多年的编剧，在娱乐圈也什么事都干过，什么活都干过。今天参加一个节目，节目组想让嘉宾坐在跳楼机上互动做游戏，所以他们需要一个替身，抱着摄像机去进行安全测试。那么会是谁呢？唉，你们坐过1个小时的跳楼机吗？连续1个小时，下来之后整个人都通透了。都有点通气了，感觉跳楼也不过如此啊。那是我人生最惨痛一段回忆。结果今天早上导演跟我说，我们决赛出场方式是从上面坐升降机下来。真的彩排时候都恍惚了，我穿越了。哥，导演，我跟你确认一下，咱们现在录的是中国最好的喜剧节目《喜剧之王单口季》，不是认真的嘎嘎们吧？我再确认一下，我是演员，不是编剧吧？试试吧。那你找个编剧给我测试一下。真的，那天在跳楼机上那1个小时，我真的想了很多。就进娱乐圈之前，都只在乎什么啊，飞得高不高。那1个小时，我只关心安全带锁得紧不紧。我知道娱乐圈越高越危险，最重要的只有安全。要想不摔死，就得把下半身牢牢锁死。以后别人再问我娱乐圈的目标是什么，我说5江上下而求索。后来我去参加一个节目当编剧，然后那个节目周老板是嘉宾，在现场我想找周老板打个招呼，但到门口有点犹豫了，因为他门口贴了块牌子，写着“艺人周奇墨休息室”，熟悉的名字突然特别陌生，我突然感觉到巨大的阶级差异。我的面前明明是一扇我非常熟悉的铝合金门，都感觉变成了最熟悉的陌生门。就那一刻，我有一种闰土拜访鲁迅的感觉。我就想走，结果周老板正好开门了。哎，阿成，你来了，进来坐会儿。我说不用不用，我先回去了，周老爷。阿成，你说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来，今天吃点水果，这是西瓜，这是山楂，这是不锈钢叉。我说谢谢周老爷，我先认了。虽然今天一直在吐槽啊，说一哥小这个事儿，但说实话，我这个人就这样，我没什么自我意识，这种状态我最舒服了。你让我这种人突然变得非常的自我，我肯定也会很难受，大家都会很难受。那就不要留。突然的自我。你们现在是不是很难受？这位美女，你是不是很难受？你说难受不难受？你说难受不难受？突然的赵丽蓉老师，这就是我就是没有自我。我的皮下是王建国。说这么多啊，我就一直坚信，我们一够小、没有自我的人也能做好很多事。比如最近我家的门窗生意真的好了很多，跟我没有关系，因为最近台风很多。
大家都想加固一下门窗。那为什么今年台风很多呢？会不会是在亚马逊流域有很多小异构的 INFP？ 在扇动自己的翅膀。小蝴蝶还说呢，啊，虽然我扇动翅膀可能会带来台风，但中国有句古话说得好，福祸相依，所以我也不是一般的小蝴蝶，我也是发蝴蝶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刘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很开心啊，确实新的一期节目，时间过得真快。去年节目也是收获了很多，前段时间我还去拍电影了。其实就是跟付航一块去拍鹏哥的《长安的荔枝》。当然我知道我在节目上一上来就讲这些不太好，对吧？大家毕竟不喜欢看我们这种电影演员录综艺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其实当时很受宠若惊了，提前在家准备练台词、练普通话什么的，说一定要演好。结果告诉我演一个动人。刚刚彭导提到过动人，其实大家可能不知道是哪个字，我告诉你们是哪个字，是一个单人旁一个同。所以当我跟付航收到剧本的时候，我们没人认识这个字儿。我还问付航呢，咱们第一次拍电影就演同人？后来知道了，其实就有点像野人了，我还挺不服气的，我说我这个人平时给人的气质，不说文质彬彬吧，也算是温文尔雅，怎么就干成野人了呢？我去网上搜野人有什么特点，告诉我3个特点：皮肤黝黑，体型巨大，缺乏语言能力。冲我来的，好，我服了。我不仅服，我还其实说实话，演野人什么都无所谓。我在店里面主要是我负责的任务太奇怪了。我在电影里面主要负责吃香蕉。我知道这个段子讲到这里，你们觉得我在编段，在 call back。因为太荒唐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证明自己，所以我只能请看大屏幕。所有语言在这面前都显得很苍白，你们知道吗？但我更不能接受的是，付航不用吃，凭什么？我觉得我去拍电影之前，我有做好心理准备，就是我可能需要吃很多苦，但我没想到需要吃那么多的香蕉。我有一天拍摄，我吃了30多根香蕉，6斤多的香蕉，什么概念？没吃饱。当然是开玩笑，当时稍微有点难受。所以那天拍摄结束，彭导也很不好意思，就找到我跟我道歉，跟我说：“阿成，真是辛苦你了。我让你吃香蕉这个事儿啊，能不能不要写成段子？”当然说这么多，我不是在质疑大鹏导演，当然不会，我只觉得我们的喜剧理念有点不一样。我喜欢那种喜剧啊，应该是那种双线结构。故事像2条平行线一样，永远不会有香蕉。哎呀，真的很痛苦。但其实说这么多，大家感觉我是很生气，其实完全没有。那是我去年很开心的一段经历，因为那段时间找我的时候，其实我当时状态不是很好。当时我刚比完赛，拿了第4名。大家如果有质疑也很正常，我自己也很不安，毕竟人家教主才第5名。我看过很多那种爱豆成团的节目，我知道里面的门道。我这种情况属于占了别人的出道位。
所以很长段时间我就很害怕，我总觉得大家会骂我，会网暴我，我就生活在那种痛苦当中。过了一段时间更痛苦了，发现根本没人理我，大家真的很不在乎我。我的那种心态特别像那个周处除三害里面陈桂林，就我都认罪了，还是没人理我。别给我这个第4名逼急了，逼急了我也可以除3害。其实是讲一种心态了。那段时间我就很难受，经常在朋友圈里面 emo。然后我当时希望大家会安慰我，跟我说你没事吧，加油啊，会好的。但没有，我忘了我朋友圈里面都是脱口秀演员。凌晨1点半，我发朋友圈说压力太大了，要崩溃了，扛不住了，怎么办？他们回复好看爱看，就是这么残忍。他们很多人很看不惯我，他们喜欢指责我一点，他们觉得我太矫情了。他们觉得没被骂不就行了吗？刘润成，你做人不能既要又要。我特别讨厌这句话，因为我发现从小到大，只要我遇到一点点好事儿，就有人跟我说不能既要又要。遇到困难从来没有。那小时候老师让我既要学好语文，又要学好数学的时候，怎么没有一个正义的人跑出来说人呢不能既要又要？我说那物理我也不要。从小课文也这么教我们，告诉我们什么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既要苦其心志，又要劳其筋骨，既要饿其体肤，又要空乏其身，还要行拂乱其所为。我看了就觉得，老天你真敢要啊！这个大任我先不要了，谁要谁要，我不要。我是胡彦斌，你要的全拿走。反正我不要。态度要求太复杂太困难了，怪不得这段话最后一句是所以增益其所不能呢。你这么难，他却是不能，他再也不敢要了。只会说哎是谁在唱歌啊？所以真的，所以去年能拍电影我真的很开心，那是我去年最开心的一个事儿。除了拍电影之外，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事儿，就是我去年在拍电影的时候。我见到了杨幂。说实话，我从小就非常喜欢杨幂。不要纠结从小。但我真的从小就非常喜欢杨幂。但那天我没敢主动跟杨幂说话，因为我这个人有个问题，当在我的工作中遇到自己喜欢的偶像的时候，我从来不敢主动说话，我怕这样不职业。也不知道我在装什么。但那天，杨幂主动跟我说话了。因为他认识我，他看过我们节目，他说很喜欢我的表演。你们也太配合了。他甚至一见面跟我主动开了个小玩笑，他跟我说：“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装门窗了？”一个小玩笑，但当时我真的很开心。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，我刘仁成，我能靠自己的努力，让自己从小就非常喜欢的偶像也喜欢我，并且认识我，并认可我，我感觉自己太了不起了。那一刻，我觉得我或许配拿那个第4名。感觉怪怪的。但紧接着，我这个人就有点膨胀了，我就在想，那我能不能加杨幂的微信？想想还是算了，毕竟杨幂不能既要我的喜欢，又要我的微信。当然是开玩笑，当然开玩笑的。真实原因是当时我思考了一下，就如果我们加了微信的话，幂姐可能会看到我的朋友圈，她会发现我很痛苦。她人这么善良，看到我这么痛苦，一定会过来安慰我，跟我说：“你没事吧？”谢谢大家，我是刘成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刘润成，非常开心看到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很开心啊，今年确实不一样了。去年节目结束之后，很多朋友就认识我嘛，也了解了我们家的产业。经常见面就喊我门2代，但还少开玩笑，
但真有人在网上造谣说我家其实很有钱，我还挺难受的。还有人说我之所以能进总决赛，是因为写到了富航的合同里面。辟谣啊，没有什么背景，也没什么资源，小时候家里穷的还算是公开透明。当时，因为当时我们住在店里面，说是店，其实就是一个街边的车库，完全密闭的空间，只有一个卷帘门。这就导致我从小就不相信圣诞老人会来我家，因为我觉得他应该做不到静悄悄地进入我家。就那个卷帘门呐，那玩意儿一拉，全小区都醒了，全小区都知道我们家穷的叮当哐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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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。但我从小对那个卷帘门就有很大的意见，因为我觉得太吵了，而且我们家就是做门的，为什么用一个这么差的门呢？我就很不服。有时候看那个门有点想哭。古话说得好，变身罗绮者不是养蚕人。胖子门窗家就用卷帘门。住在车库里面，生活却也是很不方便，洗澡也很不方便。那时候冬天还好，把门一拉，拿个盆在里面洗；夏天就很麻烦，店里特别热。有2年我爸就特别嫌麻烦，他就直接让我在门口洗澡。你没有听错，门口洗澡，门口大马路上洗澡。其他小伙伴都去公共浴室洗澡，只有我公共场合就是我的浴室。但那会儿实在太小了，没什么羞耻感，也完全不在乎别人的眼光，完全不在乎别人的眼光。我都没注意那有个探头。我是洗干净了，电子眼越来越脏，天网恢恢，我全漏了。但我从小还是比较懂事的，一边在家里面店里面去帮忙照顾生意，一边去努力的学习。从小我就知道，这是不锈钢，这是铝合金，这是陋室，惟吾德馨。米兰昆德拉有一本书叫《生活在别处》，我童年也是一本书，生活在车库，所以我就很想住在很高的地方，那是我的梦想。等我真有条件之后，前2年还没上节目，赚了一些钱，又工作了，我就想住高一点。我住在上海静安区的一个老房的7楼，可以便宜一点，演出方便一点。大家如果了解会知道，其实法律规定啊，一个房子没有电梯的话，只能修到6楼，但我住在7楼。严格来说，那段时间我住在法外之地。哎，那开发商很幽默，他没有解决这个问题，他换了个说法，他说我们那个1楼是0楼，2楼是1楼，他说我住在6楼。我说你这个太厉害了，你不解决问题，你改变定义呀。感觉小时候考试呢，问你什么饭店离小明200米，小明每分钟走50米，问你需要几分钟，你回答小明不去了。小明可以1点外卖，今天想吃黄焖鸡。再配上一瓶乐宝啤酒，小明不再思考，今天只想玩好，放开玩 ，Why not？ 小明吃饱喝好，乐宝。老房子卫生间也特别小，只有1.4个平方，我很不习惯。要知道我小时候，那都是400多个平方，1.4个平方卫生间太小了。你们知道1.4个平方卫生间什么概念吗？就是我很难在里面摔死。是。有一次我在里面洗澡，脚一滑往后一倒，闭上一瞬间，我以为会倒地上流一地的血，睁开眼发现自己就这么卡墙上，整个人什么事儿都没有，一点伤都没有，全都是泡沫。太累了，那会儿每天就要爬7楼，真的很累。我观察过我身边所有7楼的邻居，没有人爬7楼是很开心的，就没有人爬7楼之前会大喊一声"狗狗狗出发了"。
那段时间我只爱外卖小哥，毕竟爱是常觉亏欠。我那时候点外卖，主动把门打开，在门口等他，不舍得让他敲门，怕他没有力气，也怕他砸门的时候太有力气。然后我就发现，没有一个小哥可以做到无言独上7楼。他们话总是特别多，骂得我不敢下楼。一个人在寂寞梧桐区深院锁清秋。我那时候我甚至可以通过听就判断一个小哥是不是跟我一样胖，不用看听就可以。跟我一样胖的很好听，你就听那个脚步声，一开始还很欢快，是那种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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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过一会儿会变成哒哒哒，然后会变成。啊，一般这时候我手机就响了，我就听到小哥跟我说：“我到5楼了，你准备一下出来拿一下吧。”我说：“其实你在4楼。”你以为你在第5层，其实你在第4层。加油，再上2层楼。去年节目结束之后，我生活真的变好了很多，所以我终于完成了童年的梦想。我现在住在20楼，有电梯。这是上海吗？你们在干嘛？但我真的很开心，真的住得很高的地方，而且我们家现在卫生间也很宽敞，所以为了弥补我童年的遗憾，我现在每天洗5次澡。怕忘了，在床头刻了一个早字。每天早上起来，我就吃早饭，洗早澡。但住得很高，也有我想象不到的地方。我有很严重的恐高症，以前完全不知道。我住过7楼，但那个7楼没有阳台，所以我不知道。我现在每天晒衣服，那个腿抖的呀，衣服还没挂上去就干了，很讽刺。我觉得住上高楼才发现自己恐高，感觉就像屠龙勇士屠完恶龙，才发现比起公主，他更想保护动物。但我觉得这都是我可以接受的，因为我是一个有钱人。这是有钱人可以忍受的。有一天，我请我朋友来家里吃饭，他突然给我看了个新闻，他跟我说，高层住宅未来即将变成贫民窟。这个我无法接受。但他讲的很有道理，我也听进去了。他给我举了很多例子，他说现在美国就这样子，这是一个城市化的趋势。现在美国在芝加哥市中心的高层已经住满了穷人，而那些有钱人早就搬到了郊区的别墅。他们平时最爱待的地方，就是他们家的车库。我被资本主义做局了。那一刻，说实话，真的还挺想哭的。我才发现，原来我在哪里哭，哪里就是贫民窟。就这样，我是刘文成，拜拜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，非常开心看大家。哎呀，今年确实不一样了，红了现在。以前节目都是我 Q 嘉宾，今年都2个嘉宾 Q 我了，流量竟是我自己。啊，这是进半决赛很不容易，想跟大家讲点心里话，聊点我自己想讲的话题。我爱吃饭。绝对不开玩笑。我从小就想成为一个美食家。我小时候的偶像是哆啦 A 梦。我觉得他是最热爱美食、最纯粹的，因为他不用吃饭，但他天天吃饭。我关心的就只有吃饭而已。所以说实话，现在生活没有什么动力，
我的能力已经完全覆盖我的欲望了。我现在每个月轻轻松松月入20万，大卡，毫无压力。我对生活要求真的很低，真的每天只要能吃2碗猪脚饭，我就很开心了。2碗都不让吃，好歹是个明星啊！所以现在有时候真的就是压力太大了，我就真的很想逃离北上广，我想去龙江，猪脚饭的故乡，定居下来。从那天起，只关心猪脚和酸菜，面朝大碗，春暖花开。我真的太喜欢龙江了，我太喜欢龙江了。我最讨厌的就是那些黑龙江的人。不是说于香雨哈，这个梗确实非常幽默。节目结束之后，说实话，我以为以我这个表现和我这个条件，我关于美食的节目我应该接到手软。每天一出门，陈小青就抱着我的大腿，跟我说：“小刘别走啊，舌尖上的中国没你不行啊。”我说：“不行啊，小青，霆锋那边还等着我去风味人间呢。”这时候黄磊走了过来，都别跟我抢，没有刘仁成，我将不再向往生活。一个都没有发生，一个节目广告都没有接到，甚至前2天有一个快餐品牌，他点名要一个脱口秀演员，我觉得该轮到我了，我相当权威。你们知道我这辈子吃了多少汉堡吗？谁能跟我比？也就毛豆可以一战。结果最后我俩双双落选。品牌方他选择了一位帅哥，他选了张俊。我认为甚至不是帅哥，那是。张俊，他懂汉堡吗？他知道巨无霸跟不速之霸的区别吗？他知道吮指原味鸡有几种吗？他知道什么是布里欧修面包坯吗？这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巨无霸是3个面包片加2个肉饼有蔬菜，不速之霸是2个面包片、2个肉饼、2个香肠没有蔬菜。吮指原味鸡有5种，最好吃的是鸡三角。布里欧修面包坯的特点是黄油含量超50%，口感绵密细腻，味道香甜醇厚。这些事儿张俊他知道吗？你们也别怪我情绪激动，他触碰到我的逆鳞了。而且咱们换位思考一下，如果有一天张俊，他打开他的蛋白粉，发现是我代言的，你看他都不崩溃。哎，可是最后品牌方还是给了我解释，他说没有选我的原因是因为他们是一个快餐品牌，他们不能找胖子，可能是我学历低吧。我听不懂，这有什么关系吗？但我还是不敢提他们的品牌，因为确实太大了，我也怕收律师函什么的。我只能告诉你们，现在每次路过他们的门口，我都感觉我才是那个真正的小丑。我真的很难过。我们胖子门窗，一家都是卖门的。这个节目真的值得我付出这么多吗？以后进不了卖门的门了，挺难过。好像很久没有在那种美食广告中看到一个小胖子了。现在什么广告都是那些帅哥美女，
他们看起来就不爱吃饭。在2025年，3年6班的李子明同学喝不到他妈妈给的牛奶了，他妈让他减肥，喝点无糖可乐。其实细心的朋友能发现，这里特别值得去插入一个商务，但他也没有选我。冠军，冠军，冠军，冠军！但没事儿，我相信只要我长得好，观众朋友们会选我。感觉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大家对这种吃饭的爱就没那么纯粹了。我感觉好像是从热量可以被精准的计算开始，他都太在乎、太谨慎，有点魔怔了。你们有没有跟这种人吃过饭？就是他跟他吃饭，他就要计算每一口的热量，每一个口。吃个饭那里30大卡、50大卡、40大卡，吃个饭我以为上国道了，全是大卡。我家人就跟朋友吃饭，他更过分，他还没有吃就在那算热量，因为他做数学题让他算来算去，算得我都崩溃。我说哥哥你别算了，这是烧烤，这不是高考，别算了，这道题就跟我做，姐，再来10串。我在这里说啊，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他说，哎，蒜是碳水，蒜也有热量，让我来算算蒜的热量。吃一晚上就吃2根花菜。我说你爱咋算咋算吧，一会儿 AA。网上有人说，他说人生就是每天整个2000卡的热量去维持身体机能。其实我不同意。我觉得数字是冷冰冰的，哪怕是在形容热量，在我心里吃饭是个很浪漫的事儿。有一次我心情很差，我突然特别想吃那个顺德鱼生，我立马坐飞机去了广州，坐高铁到顺德，出了高铁站打车去店里面。没一会儿鱼生上来了，但不能吃，得拌上新鲜的葱丝、姜丝、芋头丝，撒上花生跟芝麻，挤上几滴柠檬汁，再浇上一圈花生油。一口下去，鱼肉的鲜甜，蔬菜的清爽，花生跟芝麻的香，柠檬汁的酸混合着油脂的香气在口腔中迸发出来。那一刻，感觉自己所有的不快跟疲惫都被扫掉了。也那一刻，我明白，我在我以后的人生里面，我不应该注意那些琐碎的痛苦，我唯一要做的是吃好每一顿饭。想到这里，我对着面前说了一句：“余生。”请多指教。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，非常开心看到大家，非常感谢一个夏天的陪伴，谢谢大家。时间过得真快呀，总感觉前一秒还是在去年的总决赛。去年总决赛我讲了一个我去干活，发现周老板有自己的休息室，我没有的段子。今年第1期录制，我惊喜的发现，付航有自己的休息室了。把那生气的方安慰我说：“哎，兄弟没事儿，咱们先录制，其他事儿晚上回酒店再说。”晚上结束后，不是一个酒店。我确实是一个比较敏感自卑的人，总是因为这些事儿而内耗，可能也是因为学历低吧。你在娱乐圈，你很难做到学历低又很猖狂。我没有在讽刺黄子韬老师啊。我刚才想说，是在说我呢。真没有，真没有。我只是羡慕他，因为我们黄子韬老师虽然只是一个中专学历，但是比我高，比我高。我初中，但我就相信我们俩其实内心深处还是一类人，真的。我觉得他内心深处还是有一点点自卑的地方的。我都知道他的自卑是从哪来的，悲从中专来嘛。讲这个段子，黄涛老师不要生气啊！如果你实在生气的话，可以打我1、2拳。算了，打2拳吧，一不发音。我不得不坦诚地告诉你们，这不是现挂。
这是我蓄谋已久的。开玩笑，很开心。从小就比较自卑，因为很小的时候被父母从江西带到了常州，3个月大就成为了一个外地人。我很喜欢常州，常州很发达，但极个别常州人喜欢歧视外地人。他们歧视的很直接，没有什么弯弯绕绕，直接就看不起你。没办法，常州人嘛，不擅长踢皮球。小时候家里条件很差，我家隔壁就是一个废品站，我天天看我的邻居收垃圾，看得我都有点影响学习了。收垃圾太赚钱了。但那会儿年纪很小，看东西很浅薄，觉得他们那里环境很差，手上也不干净，我就觉得他们挣的都是脏钱。现在长大才知道，其实他们赚的是最干净的钱。有的地方号称自己一尘不染，6根清净。赚的钱才是最脏的，肮脏的从来不是废品站，是永信。到了高中之后也很自卑，其实本来还好，我本来学文科学的是好好的，学校突然逼我去学艺术，说是为了我好，能上好的大学，但我内心知道，其实想提高本科率而已。我不想学艺术，天天跟他们争吵。有一天我实在受不了，我打电话跟他们说：“我凭什么让我学艺术？我就不学，我辍学，我也不给你们提高本科率。”然后我就辍学了。但朋友们，真的要好好上学。但凡我数学好一点，我就会知道，我辍学也提高了他们的本科率。有一半的朋友没有听懂，跟你们解释一下。假设本科率是 F， 学生总数是 X， 考上本科的人是 N，fx 等于 x 分之 n，fx 减1等于 x 减1分之 n。当 x 大于0的时候，函数呈单调递减，所以 fx 减1大于 fx。懂分数函数的人都知道这里面门道有多深，但付航肯定没有听懂。回你的休息室慢慢想吧，就。辍学这个事儿真的让我挺痛苦的，不是因为学历低了，是因为我辍学说的太顺利了。我以为这是个很叛逆的事儿，一点阻挠都没有。其实那天打那个电话，我也只是一个17岁男孩在撒娇，我发脾气而已。我一直都希望我的老师可以把电话打过来。打回来，求我回去。11年过去了，号码我都没敢换，一直都没有等到。我的老师他讲不了脱口秀，他不会 call back。在无数个夜晚，其实我也挺难受的，我都一直在想，能不能穿越回去，回到那个夜晚，我就撤回那个电话。跟老师说，老师，我开玩笑的，我不辍学了。老师说你想清楚了？我说真不错，真不错，刘仁成真不错。但我也知道，如果我不辍学的话，我可能就讲不了脱口秀了。那我就不确定，如果我不辍学的话，我的人生会比现在更好。很多人喜欢美化自己每走一条路，我不这样。比如今年我有很多两边节目的朋友都认为自己去错了节目，觉得去对面会更好。怎么可能呢？只有一个人有资格说去对面会更好，就是罗永浩老师去对面对我们更好。从我辍学过去已经过去11年了，这11年说实话挺难熬的。这11年，特朗普2度入主白宫，我还是没能回去常州二中。有时候我也在想，我母校会后悔吗？我今天早上去小某书看了一下，常州二中这个 tag 浏览量12.8万，刘仁成2325万。我不知道母校去年全国高中排名多少，反正我是全国第4。从今天起，提起常州二中，没人知道它什么千年府学、五朝文庙，
大家只知道知名校友胖子门窗。哎，哪怕他现在看到这里，他很生气，他也不能拿我怎么样。他能拿我怎么样？他能没收我的毕业证吗？我没有毕业证。其实学员节目结束之后，我受到了很多朋友的喜欢嘛，然后很多朋友都告诉我认可我，所以我也知道，其实我现在可能不需要那个毕业证去证明自己了，就初中学历的我也很不错。所以哪怕现在我的母校回来找我，给我补个毕业证，我也只会说千年府学，五朝文庙，常州二中好学校。但这当然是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其实说这么多，其实也是想隔空喊一下我的班主任，我想告诉他，其实如果真的母校需要我合作的话，其实不需要很多钱，也不需要毕业证，给我打个电话就行。我这个要求很低的，我只要一个休息室就可以。老师，这是我的 callback， 轮到你了。没想到吧？我用 callback。我不知道如果我不辍学的人生会是什么样子的。在复仇者联盟4里面，奇异博士他看了1400万个结局，才看到胜利的可能性。我没有超能力，我也不会预测未来，但我知道，我之所以不会去美化自己每走过一条路，就是因为我现在正在走这条路太美了。我不后悔，我爱脱口秀，我爱奇异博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。确实压力有点太大了。我最近唯一坚持的事，就在朋友圈每天抱怨为什么要比赛，为什么会这么痛苦。前天我又发了一条，说为什么比赛就只让我这么痛苦呢？佳佳您回复，可能是因为你没参加过高考吧。确实比赛比不明白，最近家里有点搞不懂了。说实话，我今年过年，我突然发现我爸他2颗门牙都掉了。我爸现在是个非常新潮的造型，双开门牙。我就发现，当一个中年男人失去了自己的门牙之后，他就失去所有做男人的威严和男子气概，增加了很多幽默感，变得十分滑稽。我爸现在我心目中已经不像是一个父亲了，更像是个父亲。我爸干了一辈子门窗，到老嘴巴漏风了，漏的都是当爸爸的威风。我爸现在可以同时抽4根烟。别人抽烟都是散客，他就属于卡座。其实很担心讲这个话题，大家不感兴趣。毕竟这个故事有点老掉牙了。但我爸他掉牙原因并不是因为年纪，是因为他的糖尿病的并发症。他糖尿病有点严重了，到一个很难控制的地步了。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，可能是因为他完全没有控制吧。他对待治疗太消极了，他每天只在打完胰岛素后测血糖。我爸，你骗谁呢？你在干嘛呀？你在做数据。你这哪是测血糖啊？你纯测胰岛素呢。而且你说我爸他不控制饮食吧，他也没吃啥好东西，每天早上起来先吃一盆挂面，用最小的成本给身体最大的伤害。每天早上起来往那一坐，跟县太爷似的，升糖。而且我爸他不仅自己早上起来他会喜欢吃挂面嘛，他不仅自己吃，他还特别喜欢给我家狗吃挂面。我特别生气，我觉得你已经因为自己乱吃东西，对吧？已经把自己搞出了一身病了，别给狗也整出病来。我爸说：“哎，别乱讲，
糖尿病主要是因为遗传，不是吃出来的。而且人的病，狗怎么会得呢？今年2月，我家小狗小黑确诊了糖尿病，给我气坏了。我爸，你得选一个吧，要么是你喂出来的，要么是你遗传的。哎，考虑到遗传，很绝望，我以后肯定也会得。过几年别人问我爸，你们家谁有糖尿病啊？我爸说，我和犬子。但就像我刚刚说的一样，我现在没有糖尿病。其实这个事也挺奇怪的，因为其实我才是我们家最肥胖那个人，也是饮食最不健康那个人，但我没有糖尿病。你说神奇不神奇？可能也是因为我没查吧。这你别说，真神奇，只要不查就没有糖尿病。我有点害怕体检，我很久没去体检了。我上次去体检，医生嘱咐我写作业的时候离本子远一点。但这导致个问题在于，我现在很难劝我爸妈去体检。就每当我劝我爸妈去体检，他们就劝我去体检。你们去，你去，你们去，你去，你们去，你去。这么大年纪了，跟我玩反弹。但我真的又不敢带我爸妈我们3个一块去体检，因为我感觉我们这个家庭啊，不能同时承受这么多的打击。你不能把胖子放在一个篮子里面。要是我们家全部被查出糖尿病了，怎么办？家里挂面谁吃啊？狗都不能吃啊。但我说这么多啊，我不是在指责我爸，我也并不觉得我比他更懂这个世界，我觉得他有点固执而已。我一直很佩服我爸。我今年28岁了，我爸28岁那年，他已经扛起了一个家，并且成为了胖子门窗的创始人 ，A.K.A. 胖子本人。他开局很艰难，因为他当年他想外出打工，我爷爷是不答应的。我也希望他可以陪他身边种地，2个人就天天吵架，但我爸就一直不屈服，咬紧牙关没有答应。那时候他还可以做到。有一天他们吵得特别凶，我爷爷把我爸爸带到一个田里面，挖了个坑，跟他说：“如果你再提去外面打工的事情，今天我就把你给埋了。”然后一脚把我爸踹进了坑里。当时全村都过来看热闹了，也有人在劝我爷爷，但我爷爷不语，只是一味的挖地。这不是一般的挖地，这是道德的挖地。我现在尽量轻松去讲这个事情，但那天对我爸来说一定是非常恐怖且难熬的。那天泥土就像雨点一样不断落在我爸的头上，但我爸还是没有求饶，最后他赢了。2年后他可以外出打工，临走前他跟我爷爷说了一句话，说：“谢谢你当年的栽培。”然后才有了后面的故事。他结了婚，有了2个小孩，把整个家从江西的农村带到江苏的常州，一个经济发达、教育很好但足球很差的城市。这是后话了。我觉得我不如我爸，因为我比赛已经让我有点喘不过气了。如果我遇到这样打击，我可能就一蹶不振了，我就再也起不来了。我最多在小某书上起号。家人们，这个世界谁懂啊？恶毒的爸，不停地挖，泥巴里的我怎么开出生命里的花？但我爸什么都没做，他就默默忍受这一切。我爸被我爷爷从小打到大，但我从小没有挨过1次打，可能是因为我爸淋过土吧。淋过土的那个男孩学会了给别人打伞。所以前2天我还带我爸妈去体检了，我觉得得面对这一切。体检报告出来之后，确实吓了我一跳，因为我发现我爸妈的病啊加起来都没我1半多。哇，比子欲养而亲不待更可怕的事情发生了，子要先带了。
所以那天走出医院的门，我爸爸一向沉默，那天很罕见的开口跟我说了一句话，他说：“儿子，你要照顾好身体啊，你要知道你的健康才是我和你妈最大的幸福。”那一刻，炎热的夏天突然拂过了一阵凉爽的风，是爸爸的微风。大家好，我是刘仁成爸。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刘仁成，我是一个江西人，老家在江西省南昌市安邑县，很小的个地方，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特色。我们山东是孔孟之乡，江南是鱼米之乡，我们安邑县也有。我们安邑县是中国铝合金门窗之乡。不信去搜啊！我家做门窗的，从小我见过的每一个亲戚都是做门窗的，这导致了什么结果呢？导致我从小就以为我没得选，只能做门窗。小时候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，长大了知道了，这个叫种姓制度。在印度，有的人出生就是婆罗门，我出生铝合金门。从小在店里面长大，我家店有个非常严肃的名字，是我爸取的，叫胖子门窗。能听出来我爸是个非常真诚的人。他这个名字取的呀，你都不用进去就知道里面有什么。胖子和门窗，毫不意外，真的。但我爸显然没有考虑我的感受，在胖子门窗下面长大。真的这样会被人嘲笑。我小时候感觉那4个字“胖子门窗”像诅咒一样诅咒我的人生，我又很不争气，很快变成了小胖子。这时候再看那4个字，感觉人生的进度条完成一半了，就差做门窗了。这种宿命感一直笼罩着我，很困扰我。我记得小时候上学，第一次学那个岳母刺字，非常感动，但转念一想，有点害怕。我怕我妈也这样，回到家做噩梦了，梦到我妈在后面纹了4个字，不是啊，是上门安装。等我上高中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学习就不是很好了，那时候父母内心中希望我可以不要去上学了，但他太残忍，他没有说出口。但作为儿子，我很争气，我自己就不想念了。所以当我鼓起勇气告诉我的父母我不想上学的时候，他们的反应既不是我想中的愤怒或者震惊，而是一种强忍着喜悦。我永远都忘不了我跟爸说：“爸，我不想上学了，爸。”这可是你自己说的啊，没有人逼你吧？真的毫不夸张哦。我第1天提出辍学，第2天就开始干活了。太快了，太顺利了。我发现我上学没有天赋，但我辍学很有天赋啊。在家做几年门窗，现在做脱口秀了。很多朋友很好奇，那你做脱口秀，家里人什么态度呢？就这么说吧，在我父母眼里，我做脱口秀跟我当医生啊、律师啊都差不多，都是不务正业。我们那儿只有一条路，你们都知道是什么路。但我父母还没放弃，还在常常说服我，说的话真的没什么吸引力。前2天我妈很认真跟我说：“你要记住，咱们家有2条祖训：堂堂正正做门，清清白白做窗。”我说妈，这也太荒唐了。不过你们能听出来，我们那儿确实算得上是名门望族。没有书香，全是门第。所以我也明白，不能怪我父母。我们那风气确实有所不同。比如在我们村出现第1个大学生之前，已经出现5个百万富翁了。你和他们说书籍是人类进步的阶梯，他们不屑一顾，铝合金是更好的阶梯。而且他们没有说错，我们今天做的就是铝合金贴。我现在在上海生活，有时候也会想家。每当我想家的时候，
我就会去附近的小区逛一逛。看看他们的铝合金窗啊，不锈钢防盗窗啊，缓解我对家乡的思念。这是我的乡愁。时间久了，附近小区的保安也认识我了，不让我进去了，非说我在踩点。我跟他解释呢，保安大哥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有这种爱好。我喜欢观察防盗窗啊，装的结不结实。保安说：“你是得观察呀，你这个身材不结实的，你不敢爬。”后来解释了很久，他才相信我。我最后还问他个问题：“哎，保安大哥，为什么在上海防盗窗这么少啊？真的很少，你们可能不知道，我是专业的，我知道。”特别少，而为什么？难道在上海生活的人都不怕被偷吗？没想到保安大哥给了我一个特别有哲理的答案。他因为在上海呀，贼难生存。我小时候确实不理解我父母，从前一直不理解他们对这种门窗的执着。我觉得我现在做脱口秀了，我很喜欢这种工作，很热爱它。为什么老让人去做门窗？难道我做脱口秀还能被饿死吗？去年开始理解了。我听妈妈的话呀，是有道理呀。这个脱口秀是没有门窗稳定啊。我现在也想通了，人呐不用那么极端，人可以有很多的身份。重新介绍自己，我刘仁成，脱口秀演员、喜剧编剧、铝合金门窗传承人。我们这个行业要再动荡啊，我就去继承家业了。广告语都想好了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上帝可能会为你关上一扇门或打开一扇窗，但胖子门窗永远为你上门安装。